好，然后你帮我，你有写进去了嘛，对不对？帮我拿起来。诶，它怎么不动了？好，那我们来看哦，这边是反转，这里是正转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等一下让这两边互换。好，刚刚我们这程式写进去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先观察一下，拿起来看，是不是两边的马达？照理说两边都要怎样？正转，可是现在只有它是正转，它嘞？反转。它反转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要请你帮我做一件事情，帮我把这两个先转开，把左右的线互换，帮你扶着，可以吗？我帮你先关掉好了。你看在桌上，大力点，大力点。没办法。